民在人力推航战中战宣言，美朝中唔似好积极。美国朝鲜针锋相对，谈判前议员纷纷表态。无赖三本骗取惊魂，背后中共暗支持。短期内签署中战宣言可能性不大，三本轻举妄动，让中共添堵。大家好，欢迎来到远山战情室，我是凌远山。疫情后全球治理大变革，打着全球变乱的旗号袭来，东西方都在整理各自阵营，推进地区和平。在东方，朝鲜半岛的南北统一是个关键的焦点，这个可以从世界主流媒体近期大范围的报道航战中战宣言一见端倪。然而航战的中战宣言听起来似乎是好事，但其中牵扯的地缘政治角力太关键了，处理不好会带来战争风险，中共亦很可能会看着自己的东北家门口心里添堵了。韩国总统文在寅12月13日在澳大利亚访问期间宣布，韩国和美国、中国和朝鲜已在原则上达成协议，就朝鲜半岛中战协议进行商谈。人家可能会惊诧，韩战都快结束7年了，为什么现在才冒出来了个中战协议？讲来话有点长，金日成的军队南下入侵韩国，韩战在1950年6月25日爆发了，以美国为主力的联合国协助韩国军队反击，但是金日成的部队在苏联空军和中共所谓的志愿军的支持下进行了反扑。1953年7月27日，中国、朝鲜和以美国为主力的联合国军，他们三方的军事统帅在板门店签署了朝鲜停战协定，设立了军事分界线，但是直到现在，战争所涉及各方仍没有签署中战宣言或是和平条约，并且韩国当年的领导人李承晚并没有在停战协议上签字，因为他们希望继续战斗统一整个半岛。因此从国际法的法理上讲，韩战并没有结束，韩朝双方仍处于战争状态。在过去的几十年时间中，韩朝双方都曾单方面宣布退出过停战协议，导致三八线地区仍是世界上最危险的军事对峙区域，小规模朝韩军事冲突时有发生。虽然2019年韩国总统文在寅和朝鲜的金正恩签署了平壤共同宣言，在事实上宣布了战争状态的结束，但是中国和美国并未包括在内。虽然文在寅本人出生于韩国，但他的父母都是长津湖战役时从朝鲜逃到南方的难民，因此文在寅对朝韩关系正常化一直十分关注。在过去执政的五年期间，文在寅曾多次诚恳呼吁，希望给朝鲜半岛带来永久和平。为此，在9月21日第76届联合国大会的一般性辩论中，文在寅再度提及了正式结束韩战的想法。这个不是第一次韩国提出中战的讲法，2006年11月，当时的韩国总统卢武铉在与美国总统小布殊会谈时就提出了中战宣言的构想。2007年10月，卢武铉政府将中战宣言写入韩朝第二次首脑会谈后发表的南北关系发展与和平繁荣宣言，首次正式提出中战宣言。2008年，随着卢武铉卸任以及朝鲜不断进行核试验，中战宣言不了了之。2018年4月，文在寅与金正恩在板门店宣言中重提中战宣言。同年6月，美国总统川普和朝鲜劳动党副委员长金英哲会面，并表示朝鲜半岛有提出中战宣言的可能。但是随着2019年2月朝美河内高峰会谈的失败，朝鲜半岛局势再次陷入僵局，中战宣言亦无了下文。面对文在寅的积极寒暄，其他三方朝鲜、美国和中国都不是很积极响应。9月份，文在寅在联大作出中战宣言的提议后，韩国派高官前往美国和中国，为推动这一提议展开外交活动。但拜登政府对待中战宣言的态度是谨慎和疑虑的，不过是看到了文在寅政府对于中战宣言的高度重视以及国际影响，亦就原则上同意了，行一步看一步啦。12月7日，
在由韩国政府主办的2021首届联合国维和部长级会议上，身为美国的军事民国，文在寅总统传达了朝鲜的态度。他表示，中战虽然是朝鲜半岛迈向和平与无核化的第一步，意味着朝鲜认为朝鲜半岛无核化谈判的前提是先发表中战宣言，联合国必须取消对朝鲜的制裁，美国从韩国撤军。美国非常不愿意看到这样局面，一旦联合国解除对朝鲜的制裁，朝鲜半岛经济交流就会激活，东北亚经济一体化就是大踏步，对中国和俄罗斯就是利好，那怎么行呢？美国不会这么轻易地放弃。10月份，白宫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表示，美韩一致认为必须通过外交和对话才能在朝鲜问题上取得有效的进展，但是对发表中战宣言的顺序、时间和前提条件略有不同看法。此外，华盛顿仲多次重申，朝鲜必须首先放弃核武器，然后才可以解除制裁。除了美国政府之外，美国国会亦强调，朝鲜半岛无核化是中战宣言的前提。12月7日，金影玉等美国35名共和党众议员向联邦政府致函，表示反对冇无核化和冇尊重人权前提的中战宣言。他们认为中战宣言亦会给驻韩美军和地区稳定带来严重危险，在朝鲜完全无核化之前考虑撤离驻韩美军，将给美国的国家安全带来惨重后果，危及美国、韩国、日本人的生命。这讲明美国并没有杜绝发表中战宣言的可能，美国政界方方面面的表态并不是为了反对，而是在为各方让步造势，捞到尽可能多的利益。因此，有关中战协议的讨论仍在继续。11月12日，美韩两个政府的高级官员在华盛顿就如何恢复与平壤的对话举行了会谈。11月23日，美国政客网站援引消息人士的话讲，美韩有关中战宣言的文本基本接近尾声，最大的分歧是怎样将去核化融入去，怎样的措辞才能够让朝鲜接受。12月13日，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波特表示，美方对朝鲜无敌意，期待朝鲜能对美方无条件会晤的提议作出积极的回应。从朝鲜的角度来看，亦是不反对中战宣言，亦是要利用中战宣言最大化利益，先签署中战宣言，再进行无核化谈判。上个月，朝鲜驻联合国代表金星开出了条件，敦促美国解散联合国军司令部，并指出隐藏在联合国军司令部背后的驻韩美军以各种例行军演推高半岛紧张局势，妨碍南北的和解与合作。美国目前在韩国部署大约30000名士兵，韩战后期设立的联合国军司令部现在仍继续存在，但美国和平研究所朝鲜半岛事务专家奥姆解释说，中战宣言只是政治性的，并没有约束力，并不能涉及停战协议中的联合国军司令部的问题。朝鲜问题专家表示，朝鲜不断以去核武化为例欺骗国际社会，目的是换取经济援助，为金家政权续命，这次亦不例外。近半世纪以来，朝鲜一直对外采取冲突、妥协、互援助的策略，勒索国际社会。平壤至少已拿到了美国、日本和韩国的相当于200亿美元的现金、食物、燃料及药物。美国前总统克林顿时代甚至仲曾出资协助朝鲜建造核电厂。美国塔夫斯大学弗莱切法律与外交学院朝鲜问题专家表示，平壤已经讲得很清楚，半岛无核化就是要迫使美国从韩国撤军，在短期内朝鲜还会用宣布终战这种诡计或者是拖延谈判的手段来试图迫使美国解除制裁，而且背后一直有中共的支持。美国和平研究所的奥姆认为，相关各方最终达成终战宣言的关键在美国和朝鲜，不过目前各方在有条件或是无条件恢复会谈的分歧没有解决，短期内签署终战宣言可能性不大。多数专家亦认为，
目前美中朝韩原则同意战争结束，简单来讲只是一个意向，因为就目前各方分歧的严重性来看，要真正达成一致十分艰难。回想当年川普政府亦一度伸出橄榄枝，两度与金正恩在新加坡及越南举行峰会，但最后的问题就落在朝鲜要求美国解除制裁才能进行无核化谈判，因此越南峰会就告吹了。面临对朝鲜半岛和平的呼吁，美国明白为了制约中共不能失去在朝鲜半岛的影响力，朝鲜半岛的美军是用来调解南北力量的平衡，稳定地区局势的，这个就是美军驻扎在韩国的意义。如果中战宣言签署危及美军的驻防，美国就更必须积极参与到朝鲜半岛的和平对话中，维持在朝鲜半岛的影响力，钳制中共。在谈判过程中有几种可能，一种是朝鲜半岛被民主化，另一个是谈判陷入僵局，半岛保持现状，最坏的结果就是朝鲜半岛面临战争。民主化当然是优先选项，但是实现的可能性不大，反而是维持现状的概率最大。至于说朝鲜半岛发生战争的选项，其前景不单止对朝鲜民族不利，亦会让中共添堵。内部资料披露，中国东北地区青壮年人口大量外流，剩下的都是老弱病残。朝鲜半岛一旦发生战争，大量朝鲜难民会涌入东北，这里的人口结构将发生显著的变化，这个地区的地缘政治立场也会随之改变。雅亚新疆已经在这里闹独立，在西藏问题上，最近美国60多名国会两党参议员致函美国国务院，对西藏自治表示支持，再加上台湾和香港潜在的独立问题，如果朝鲜半岛打起来殃及东北，中共就会被搞到焦头烂额、狼狈不堪。实际上韩国在中战宣言的谈判中亦不敢在美国主军问题上让步，记得当年川普到300线查看，就驻军费用和韩国发生了争议，川普当时放话美军不一定非要驻扎在朝鲜半岛，完全可以撤走。此言一出，韩国朝野震惊。再讲韩国面对的不单止是朝鲜的军事压力，隔海相望的中共国军事实力也在迅速增长，这些驻扎在韩国的美军怎么说都不能够走啊。以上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欢迎给我们留言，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不要忘记订阅、分享和点赞，多谢你的收看，我们下周再见。